大家好啊，我是一名酷逼的考生，这是我的考卷，这是我带的饭，我家条件还可以，还能带饭，这是我的鞋。你会好奇为什么盖个我他妈把屎拉在鞋里面了，实在憋不住了，不能出去上厕所啊，中途出去要扣好多分儿。沉浸式体验古代科举考试，我好端端的突然一下子穿越到古代了，我想当官，我想发财，我是普通人家的孩子，这是我唯一翻身的机会，懂吧？不过我得先确认一下，我穿越的是哪个朝代。咱们现在是元朝啊，科举现在是被迫暂停的，要稍微等等啊，你等个80年啊就能来考了。那你任何邪恶终将。如果是唐朝，那相对简单。唐朝开始科举就可以自主报名了，你可以选择要报考的科目啊，有明经、进士、秀才等科目。说人话就是啥？你要是记忆力特别好，哎，过目不忘，那你选明经科。这个科目考的是儒家经典，按照上下文默写，按照上下文填空啊，名词解释、简答题。这怎么听着跟现在差不多啊？对对对对对，范围也给你画了，儒家经典45经啊，背去吧。然而人家科举界也是有鄙视链的，进士科鄙视明经科，秀才科更是神一般的存在。进士科，哎，不愧是科举界的专家难度，有大作文啊，考你对时政的看法，还有小作文，看看你诗写的咋样。呀，干货来了，唐朝皇帝喜欢诗歌，所以你要是小作文写得好，容易被特招哟。有空多学写诗，多跑一跑，把自己写的诗多给王子大臣看看。你要是颜值不错，多去公主郡主面前转转，有他们推荐，考试给加分的哟。找高英武。你说科举里有没有体育特招生？嘿嘿，你要是在武则天时期啊，体育生就迎来巅峰了。还有武举，你争取考个武状元啊。还有哪个年代考生最想直呼妈卖批？北宋有一段时期就比较操蛋，考试范围和科目哎老给你改。本来准备考明经，准备的好好的，赶上王安石变法了，以后只考进士科，其他科目不考了，进士科也不考诗词歌赋了，只考大作文。你好不容易换了教材，重新准备。司马光表示，行，再改回去，不能放弃小作文。太他妈倒霉了，你也跟着改。然后朝廷又用回王安石的政策，难办啊，抢劫犯呢。到了明清时期，哎，你差不多就体验一级一级打怪了。科举制度存在的最后朝代是清朝，这时候的考试已经达到卷王模式。第一种考试，同事，应试者都称同生啊，啥年龄段都有，80岁老头也他妈是同生。第二轮考试，院士啊，简单说吧，就是你通过了这个啊，见到官员不用下跪，不可以对你刑讯逼供。第三轮考试，乡试。录取率名额也有限制，人口大省要哭死。没错，说的就是你们河南山东。在古代，你们依旧是卷，杀人诛心。OK， 重点来了，下面就来体验一下乡试过程。首先，参加考试注意事项：一、考生持准考证入场；二、不许夹带与考试内容有关物品；三、答题卡外禁止答题啊，否则视作无效；四、严格监视你周围的考生。拿出你的准考证啊，上面有你的籍贯、姓名，还有关于你容貌的一段描写。该考生小眼睛、大鼻子、小嘴，一脸麻子，还驼背。丑八怪呀呀！进门前，门口的士兵要搜身啊，看看你衣服里有没有夹带私货；你穿的衣服，巴拉巴拉，看看有没有夹带。你穿的鞋，翻起鞋垫看看有没有小抄。你带的食物啊，剁碎了看看有没有纸条。我只是带了点腊肉，再往下面是干粮，该吃肉末了呀。What the fuck？ 接着进入贡院，来到考棚，找到你的编号。好了，要开始长达数天的考试，吃喝拉撒睡考啊，都在这个只有几平米的小地方。睡觉怎么办？你看这个小桌板可以移动，咔嚓，拼一起蜷缩着睡。所以古代姚明考试比较要命。你要说哪个作文是最倒霉的？答题和现在一样啊，不要把答案写到密封线外，想上厕所也要憋着，你上过厕所卷子就会被增加标记，因为你这期间出去了有作弊嫌疑，阅卷老师对你印象不好。大家特殊情况，这个娃中途出去了食堂拉肚子，妈的，扣100分。所以不能拉多嘞。
啊，还有注意哈，答题卡是一页一页，写完一页再写一页，跳过了答题卡作废啊。前几年蒲松龄就吃过这个亏。看到你的考题了吗？哎，八股文全考儒家经典，逮住儒家经典背就行了。读题准备写八股文啊，假如给你一个题目，学而时习之，不亦乐乎？写吧，要写的有韵有逻辑，要写的心怀宇宙，要写的和孔夫子的语气一样，还要写的符合八股文模板。傻傻傻。那么这时候就有杠精要问了，哎，我突然不想考了咋办？媳妇儿突然生了，我要出去看她，我家突然让我继承百万遗产，摊牌了。告诉你，开考贡院院门咔嚓一锁，着火了你都跑不出去。开门叫门我都不会开的。第四轮考试会试啊，到这一轮已经很牛，考过了你就是预备进士，咱到首都去考。哎，这时候咱就可以找到阅卷考官，哎，贿赂一下 不是，考官给你个暗号，比如三连啊，那你卷子里想办法把三连写进去。考官一看，哦，是我的人，开心吧？顺便送你一个腰斩套餐。第五轮考试殿试，度过了这个节，你就是明清准官员。这时候就是皇帝亲自对你笔试加面试，还有要学会当时的官话。皇帝提问你个啥，你别一嘴的方言。Thank you。我读吧。仪容仪表也要非常注意，不然也是。我读吧。通过了殿试，你就是进士。牛皮马身份想和入朝为官，考这么多轮下来是真他妈难。不过你以为这就完了？参加殿试的生活作风要注意，不好的事传到皇上耳朵里，照样淘汰你。我都关着灯。就比方说，有的人看我视频总白嫖，宰了你！关注我，关注我，我这么皮还不关注我的油管？